Hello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！继续我们的移动打车 APP。我们上一节课讲了一下显示附近的一个这些车辆，我们讲的主要是一个大概的思路。今天我们讲实时刷新车辆位置，这里边呢就是说，我们当前这个车的坐标在不停的变化，然后我们附近的这些车辆的位置在地图上也相应的需要更新。首先，我们还是三步。首先，我们要定一个 timer，然后从服务端来获取车辆的这些坐标的一个数组。第三步，我们就是更新我们地图上的这些车辆的位置。好，看一下我们的代码。这里边我们先啊，我们先在这里边定一个 timer，timer，然后。为了方便我们演示呢，我们还定一个，就是当前车辆的一个BMK，当前坐标的，当前这个车辆的一个坐标啊，这个当前点，这里边呢，我们添加一个 function，start timer。定义我们的 timer，比如我们1秒刷新一次，然后执行的函数就是 tor，update task。这里边那样，是不是重复然后把 timer 进行一个激活。好，同样的，UE，true，这样的我们还可以 stop timer 停止更新。timer.invalidate 好，这是我们的定义函数，我们这个计时器写好了，然后我们再定义它的一个响应函数，update 这里边，保证我们代码的一个风格一致。这里边呢，我们就为了方便演示，我们把 user coordinate 它的每次给它加等于0.002 user long 加等于0.002，然后加完之后呢，我们就要用 add class，然后进行一个。改变我们当前这个车的一个坐标，addTask 这个函数在添加的时候呢，我们首先要需要把我们的上面已有的点进行一个清除。清除的时候刚才我们大家知道我们在定了一个变量叫 point 就是这个当前这个点，这个标注点。在添加之前呢，我们需要先把它删除。if 如果我们的 point 不等于空，我们就把它进行一个在 map view 上进行一个删除，删除这个注释。大家说了，如果我是一个数组，来怎么删除呢？其实它还有一个函数叫 remove。这是一个数组，可以把这个数组全都，里边的全部的这些注释点，这些车辆的点呢，都可以删除掉。删除掉了之后，我们就给它，把这个点再加上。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的一个代码的运行效果。
同样，我们这个计时器，然后停止定位，或者是我们销毁的时候呢，可以进行一个 stop timer。啊，这里边我们刚才的这个 timer 呢，虽然创建好了，我看一下啊，但是我们还没有把它进行一个调用。啊，稍等，有些卡啊，有些问题。我们重新启动一下，这个 Xcode 有时候也是会出问题的啊。好，这个非常的慢。啊，基本上我们要添加的代码就这些。看，搜一下，看这个工具好了没有啊？来清除一下。现在比较卡了一点啊。好，我们再启动一下。啊，这是另外的一个工程。我们把我们的代码，啊，最新的代码。进行一个运行，好，还在啊，幸好还在，所以我们要把我们的代码一定要保存到我们的代码服务器上，避免机器挂掉啊，代码丢失。self.start timer。啊，这样就是把我们的调用我们的计时器，每1秒钟刷新一次它的位置。啊，这个又比较，Xcode 有时候也是经常的会出问题。啊，我们这里边再回顾一下我们的，啊，首先定一个 timer，获取车辆坐标数组呢，就是跟服务器端打交道了啊，把它的坐标，我们这里边演示的时候是写死的一个坐标。只用一个车辆来进行讲解，其实原理都是一样的啊。那坐标获取到之后呢，我们就更新，然后我们地图上的这个车辆的一个位置。啊，终于起来了啊。它在不停的一个更新它的位置，这就是我们，这是一个车辆我们来讲解的。其实就是刷新它这个车的一个坐标，我们给的距离比较大啊，所以它在不停的一个移动。其实呢，它的变动，司机在运行的时候，它会把它的位置传到服务端，服务端会根据把它的存起来，然后我们乘客要再去访问的时候呢，它就把这个微小的这个坐标返回给我们这个当前附近的这个地方，然后我们就给它更新位置，然后显示出来，进行它的位置的一个刷新。再看一下，啊，这就是位置在变化。我们这里讲解的是一个车，啊，其实原理是一样的。我们刚才说了，啊，这里边我们再回顾一下，我们添加一个 timer，1秒钟刷新一次，然后我们记得把这个 timer 进行一个销毁。然后在添加车辆的时候呢，我们啊这个坐标其实我们应该从服务端获取。我们为了演示，这里写死了啊，不停的在给它变化。然后添加的时候也要注意一点，就是我们先要把这个当前这个车辆啊界面上有的车辆进行一个清除，我们再进行一个重新的添加。
否则会有一些重叠。啊，这是给大家讲的。好的，今天这个实时更新车辆位置的，我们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